大家好，我是青青，欢迎收看菜鸟青青的阵容推荐。今天推荐一个平民的女王队，给大家过渡时期用啊，新服的朋友可以采用啊，我觉得是还挺实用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天赋，奥义是大玉螺旋丸，然后普攻影分身，追打风之连刃，被动是护花使者和女王气势。通灵兽追打用的是符箓丸，通灵奥义人犬大军。好，我们去竞技场测试一下。好，开始了，看一下队友阵容啊，有带人止水，还有判忍大蛇丸，是一个土主。上来带人控风主净反，到了带人自己，然后我的这个雏田开一下奥义，这下可以不要被这个止水哥哥揍啊，不然被他打成击退就打一大套。不过他现在带人是这个被定身了啊，止水奥义把他给打断，这个被他其实让他先奥义也是可以，因为我有一次净反嘛，打断了也是好，不受那些伤害，毕竟是他还有结界嘛，有结界的时候伤害还是可以的。虽然现在看起来我好像占了点便宜，但是我的风主奥义的时候没有两个分身，我也不能连续奥义了，所以也不是非常的好打，现在还说不好谁赢谁输啊。不过止水被风穴这个没什么影响，只是因为他三个回合之后他自然那个状态就解了。这个三尾看能睡眠到谁，睡眠到土主了。好，那我就趁机会放个奥义给他们点燃一下。这个带人应该是烧死了，这个大蛇丸要叫人出来，不可以给他叫人出来了。这个初代一开结界，那止水的普攻就太强了。这个土主给他们加盾，这我没办法。不过现在我应该是可以获胜了，现在应该是稳赢的。不过是这样，他带的是这个判忍大蛇丸，如果他带这个陨之波鼬的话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你看止水这次奥义他没有结界，他这个奥义伤害并不高，而且会被净反到自己，两个回合混乱呐。对方退了就好了，为什么还不退呀？不甘心啊，不甘心止水这样死掉啊。那这个没什么了，无所谓的事情了。哎呀，我想趁他睡眠，结果摁晚了。打醒了他就要叫人，那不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一下对手的阵容，有泳装首居、佐助、人间道，是一个火主的阵容，我雏田先开奥义了，这样他们普攻都会打雏田，这样因为我有打雏田，雏田都能扛住。我给这个分身套一个盾，就怕分身死掉，下个回合的奥义就不能
刷新冷却了，所以就用了这个盾了。感觉是有点亏了，但是这样你就可以连续奥运了。这样打手狙就混乱并封爵。人家闹为什么不奥义呢？不想奥义了，退出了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一下对手阵容。我这个忍战的宁次，还有雷主三代雷影，还有他的弟弟杀人风，是带机交的杀人风。我先雏田开了奥义了，这主要是吸引雷影来打他，除了他以外谁都受不了雷影这一通锤，只有他可以扛得住，所以对不起了竹田。哦，好，没关系，你挨了这顿打不是白挨的，我给你套盾。来打我，我在等分身，所以让你这么揍我，知道吗？好的，后手控宁次，这次后手控之后，他应该就动不了了。不过我的这个风主好像也有一点点危险，因为他的这个雷主开了雷凯了，好像。上个回合哦，他是带的是一闪，要是暗杀剑还没什么关系，一闪就一刀，不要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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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不但爆了还连击啊，死了。哎，没有，哎，这下就爽了，这下我就一个螺旋丸打倒他的雷主，这样应该我就大概率获胜了，但是还不能掉以轻心。来，这个宁次是有混乱的，宁次哥跟你商量一下，可以帮我打雷影一下吗？可以吗？求你了，可以吗？好的，这下对方就没有办法了啊！宁次哥，你该睡了，哦，退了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一下对手阵容。有止水、半藏、雷主，还有忍战九郎。先开一个这个雏田的奥义啊，这样能挡一下这个止水哥的凶猛攻击。看下个回合我能不能打断止水了。如果能打断止水，还有一丝希望。打断不了的话就比较麻烦了。哎，止水哥奥义恰好被打断，谢谢你配合。其实就算打断他了，还是比较难打，不过就对方最大的威胁也就消除了。哎，对方退了。好，继续对手的阵容还看不到啊，有天天、雷主、长门，还有秽土的再不染。我就怕长门哥吸我，所以我先开了这个奥义了。这个再不染也砍雏田，太好了！再不染睡着喽，天天也睡着喽，长门哥醒了，雷主一刀一刀的冲向了雏田。辛苦你了，哇！这个不要去打再不斩，去打这个长门就好了。因为你定了这个再不斩之后，他长门一动也是给他解状态，不如把这个解状态的先打死。
哇，没秒掉长门啊，哇，只有200多血，真的。楚天把他放倒了，再不斩开始削分身了。哇，这吸血吸的哇太爽了，暴击哟，吸到这么多血的。不过现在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下个回合一个螺旋丸将结束战斗。雷主怕了吧？哎，没有啊，居然这一大套他居然没死。还是楚天打倒了。好，继续测试跟对手的阵容。有一个突破的丁座，然后还有陆九，还有害一，两个老搭档。这是什么呀？秘传队啊，秘传情怀队是吧？不过感觉好像不够强啊。我先攻比较快，没关系，可以看着他奥义再准备打断他，顺便攒一个分身。我先攻是比较快的，而且他一号位是非瞬发奥义，可以等一下。陆九奥义没暴击，星座引发连击打了雏田一大套。那我就先给雏田开个盾吧。然后雏田生气了，又打了猪霸一大套。然后我就没必要奥义猪霸了，就直接把这个火乳的分身带走就可以了，顺便撞他一下。对方没退，就是因为丁座还没死啊。丁座要死了，估计他就退了。估计我觉得也差不多，几个分身揍他呀，他好像有点扛不住。这下就没得打了，也退了。接着打，看一下队友阵容啊，三传。雷主、鱼游力、懒，这一上来肯定是要开的呀，要开这个雏田奥义的。第一刀没削着啊，第二刀削到了。好，那雷主也砍了，白砍了我一刀。这要根性，雷主也根性。为什么只能挡一次啊？哎，好的，我都不知道应该打谁好了，来不及反应他哪个奥义，他选择的是三传奥义。三传奥义可以破免疫。哇，雷主差一点点就被秒了，他还好他是有根性的，如果没根性他就死了。我给风主掏盾，哎，结果他雨游力又给我定身了。哎，不过问题不大，下个回合他这是先手控。其实他刚才已经忍到这份上了，应该再忍一忍，忍成一个后手控没办法了。好，我一个螺旋丸，他的这个懒还没有死，他还有结界。三传奥义啊，还是武者的杀意啊，风主怕了。我不敢忍了，怕他雨游力开始打我，我有点承受不住。好的，洪老师立功。好，测试最后一场了，看一下对手阵容，有雷主、木叶丸，还有三传，还有我们的这个止水。雷主上来就开了雷凯了，
这个很少见的根性开雷凯的，都是只能砍三次，结果都砍到雏田身上了。雏田表示啊，没关系。他说我会保护鸣人的。止水的奥义我就给他奥义吧，我就打稳一点，打他的木叶丸就可以了。打他的木叶丸，这样定身他的木叶丸。止水奥义我就靠镜反了。但是镜反也没太大用，因为那三个都跟镜，木叶丸已经被我控制了。一个奥义，镜反到了雷主，雷主表示我有跟镜。哎，我盾怎么都暗了啊？对方退了。经过测试，大家看到这是一个非常低配的这个女王队，所以不论你是新手还是在新服，使用这个过渡阵容都能给你一定的帮助，我觉得是已经是相当不错了。就这个忍者强度来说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青青，再见。